今天的知识拓展部分，向同学们介绍一下 Das Schulsystem in Deutschland， 德国的教育体制。德国的教育体制与中国有很大的不同，在学生小学毕业之后，他们可以有多种不同的选择。那么今天就来详细介绍一下各种各样不同类的学校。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学生的第一条路径，先是念 Grundschule。意思是小学，小学呢在德国通常持续4年，小孩大概是在6岁的时候到7岁的时候开始上小学，4年之后呢，部分的学生就可以念 Gymnasium 翻译成汉语叫做高级文理中学，通常呢是由5年级开始一直到12年级。那么念完 Gymnasium 的同学呢，之后如果想念大学的话，就要参加高考。德国的高考呢，就是这个考试，叫做 Abitur。Abitur 的考试内容，各个联邦州都不一样。比如以巴伐州为例，它呢有2个必考的科目，也就是 Deutsch und Mathematik， 德语和数学。另外2科呢，学生是可以自选的。有的学生选的是 Physik und Chemie。还有的学生呢，选的是 Geschichte 或者是 Erdkunde， 还有偏向语言类的学生呢，也可以再多选一门语言，比如说 Französisch 或者是 Italienisch 等等。阿比托考试之后呢，学生会得到一个分数，用这个分数就可以申请大学了，可以念综合性的大学 Universität， 也可以念 Fachhochschule 高等技术学院。2种选择都是可以的，要看这个学生他想要学的是哪个专业。在德国的大学呢，它是没有名牌大学分类的，只有哪个学校的专业特别的突出。那么读完大学之后呢，学生还可以在网上念研究生或者是博士生。在德国的小孩比我们在中国的小孩要幸福很多了，他们在念小学的时候几乎都是半天，那么上半天的课，剩下的半天呢就回到家里边和母亲做一些亲子活动，或是参加一些社会组织的活动，学校组织的活动等等。那么到中学了之后呢，也并不是很辛苦，只有在10年级之上课程会繁忙一些，重点的学业负担在11年级和12年级，因为在11年级和12年级的闭卷考试的成绩是要计入到阿比托高考的总成绩里边的，所以相对而言学生们会辛苦一些。那么高中结束之后呢，学生们有了阿比托的成绩，并不是需要马上的去读大学的，他们可以有一些时间去休息一下，也可以去旅游看一看这个世界，还可以做一些社会实践活动，去更加的了解社会，知道自己将来真正想要做什么，或者是想要什么学，或者是想要学习什么。在之前呢，德国是义务兵制，男孩子还要进入到 Bundeswehr， 也就是德国联邦军去服役。那现在呢，制度已经改革了，男孩不再需要进入到部队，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事情做。那么之后呢，再去念大学，之后研究生或者是博士生，这个是第一条的路径，也是中规中矩的，可以得到高学历的这样的一个路径。第二条路径呢，还是从小学开始，学生读4年的 Grundschule。之后呢，可以读 Realschule 实科中学，或者是 Hauptschule 普通中学。那么实科中学和普通中学呢，都是到10年级就可以毕业了。之后呢，学生们可以得到一张中学的毕业证，然后可以继续念 Fachhochschule 高等专科学校，或者是 Fachschule 专科学校，或者呢是 Berufsschule 职业学校。那么不读这些学校的同学呢，也可以直接去参加工作，当然找的工作就会不是一些真正意义上的工作，可能只能做一些兼职。而念完这些学校的同学呢，可以在工厂做一些蓝领这样的工作。那么这个就是德国的第二条路，德国的职业教育是领先于世界的，所以即使走这样一条路的学生们，他们也是会有一个非常好的前途，在企业中做一些技术工作，挣的也是非常的可观的。
我们现在的职业高中，中国现在的职业高中已经派了好多的老师去德国学习德国先进的职业教育的经验，回来相信未来我们职业技术人员将会有更好的发展。那么今天文化的内容就到这儿，整个的这个第五课是跟学校和学习相关的，里边的知识点希望大家回去再多做复习。感谢大家的参与。Vielen Dank für Ihre Aufmerksamkeit.